还查我陆航大队干什么？陆航报告，他们抢劫了2架武士时，事实2架满载武器的武直升。女兵真的是说到做到，竟然抢了2架武装直升机，还对着陆航大队一顿疯狂扫射，直接灭掉了整个陆航大队。就在刚刚，何璐带领的小队终于穿过了沼泽之地，可迎接他们的却是地雷区，走2侧的话会很快被蓝军发现，于是他们只能硬着头皮上。欧阳倩虽然胆小，可排雷也不输给老狐狸。很快，几人就来到了导弹营外围，可戒备森严，他们无从下手。就在这时，一辆送菜的车来了。太好了，上路长。果然，司机这个老六搬不动，副驾也立即上前帮忙。趁此机会，4人藏在了车里，很快就成功混进了导弹营。他们就像夜空中的幽灵，悄无声息的就潜入了在红箭旅待了3年的何璐，很快带领大家找到了导弹指挥部，上去就象征性的扭断了看守的脖子。毕竟是演习，总不能真拧断脖子。他们询问密码是多少，可看守就像6月的温猪，死不开口。还好他们早有准备，拿出了叶寸心给他们的破译器，3下5除2就破解了密码。欧阳倩立即进入系统，以旅长的身份下达命令。很快，命令成功发送。另一边，连长接到命令，竟然要向空中指挥部开炮，理由是女兵已混入了飞机。这么疯狂的命令，连长想要确认一下，可小兵说已经和旅部确认了，而且1号非常生气。连长立即命令开炮，导弹立即承载着愤怒精准的命中飞机。而何璐他们完成了任务，准备撤离，却很快被人发现，于是他们立即将蓝军引向了雷区。女兵熟知雷区，他们身轻如燕地避开了每一个地雷，可蓝军完全不知，胡乱地闯了进去，结果引爆了地雷，全部被炸到头冒青烟。这边老方得知消息，气得连帽子都不戴了，他大发雷霆的命令全军出动，准备搜山将女兵千刀万剐。而这边谭小玲通过观察发现，陆航大队开始忙碌，他们猜测何璐那组已经得手了，于是他们立即开始行动，直接上前干掉了2个哨兵，然后开着他们的车就进入了陆航大队。下车后，二话不说就干掉了几个看守兵，然后快速的上了飞机。无法想象，仅学了72个小时的他们，竟然真能驾驶武装直升机。谭小玲轻轻松松就起飞了，叶寸心这边捣鼓半天也没飞起来。哎，我说你行不行啊？不要吵，烦死了！就在蓝军快要围上来时，叶寸心的武职终于升空了，他们立即在空中掉头。开火，快开火！收到。一顿疯狂扫射，蓝军陆航大队全军覆没。太自由！消息很快传到了老方这边，他炸毁了我的陆航大队。